去医院难道除了做大手术就是打针输液吗？那我们再也不去医院了是不是？哎，更多的小病号啊，我们只要给他吃吃药调理调理就好了，那么就要用到修改符号。但是大家一定要记得啊，修改符号就可以修改的文章一定是那种没有大问题，没有偏离中心，而且有血有肉，不是那种干巴骨架的那种文章。我们只需要对它的个别的词句、标点等方面进行一个细微的调整和修改。那么我们就先来了解一下有哪些特别特别特别常用的修改符号。先看第一个，删除符号，就是取消某字。比如说我想写成消某字而不是取消某字，我想把这个取给消掉，我千万不要这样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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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涂，涂成一大坨。如果说这篇文章里面好多这种大坨，是不是看着特别脏啊？哎，非常影响我们的卷面分儿。而卷面大家要记得啊，卷面在考试中它虽然说占五分，可它占的绝对不仅仅是那五分。如果你一下把老师的心情给破坏了，嘿嘿，那可不是五分就扣得够的。所以绝对是一定起的，不要哎，不要小看我们的这个卷面的工整。那所以不要这样涂，也不要用修正带。为什么？万一考试的时候怎么样啊？哎，这个像补丁一样，万一考试都不让用呢？是不是？哎，像不让用的，我们是不是一下就傻眼了？不知道怎么办了，老写错字了，心里没底儿了。也不要用那种透明胶，为什么不能用胶带？因为胶带万一粘破了怎么办？是不是？所以大家一定要养成使用修改符号的好习惯。我就只要怎么样，哎，串串串过去。那么这呢是改换符号，就是我将某字换成某字。比如说我想把这个改换成换，就是我想写换换而不是改换，我就用它，哎，或上或下都可以啊，看哪块有地儿，我就给它换成这个字。那这个改就没有了，就变成了换换啊，就变成了换换了。所以这个呢就是一个改换符号。再看第三个，增补符号，加进某字。比如说我想写加进某字八，或者说我想写加进某个字，哎，我想写加进某个字，我就可以在这儿加一个个，或者在上面也是可以的，还是看哪有地儿我就往哪儿补，这是往里面加。那么第四个就是换位，比如说字句调换位置，怎么样调换位置呢？我要想把它写成位置调换怎么办？就可以这样。那么我就会先读这两个字，再读这两个字。那么第五个就是恢复符号。什么是恢复符号？比如说我修改错了，恢复原样。比如说我写取消某字，可是我脑袋一懵，我就把这个取给删了，变成了消某字。可是我觉得不对呀，是不是？我要把这个曲给恢复过来，我就用借力咕噜魔法棒一挥，啪，给它加一个小三角。哎，那这个字呢，就算恢复原样了，还是取消某字。那么大家对这些最最基本、最最常见的修改符号都已经熟悉了吗？那么现在我们就要小试身手喽，来看一篇，哎，看一段文字。暑假的一天，天气晴朗。我和同学们到外滩一起去玩，望着广阔的黄浦江，心里高兴开心极了。江面上大轮船许许多多地停着，几只海鸥展翅飞翔，一会儿冲向蓝天，一会儿飞进江面，也有一些轮船在缓慢行驶。远处蓝色的白云和滔滔的江水连成一片，突然江面上阔起一阵大风，飞溅起朵朵浪花，拍打着江面。黄浦江水多美呀！读完这儿，我们最起码知道他要写的是什么呀？他要写黄浦江的美，是不是？所以不算跑题，我们不用大动手术，对吗？而且他也有描写，是不是？海鸥怎样，然后轮船怎样？他也不是说那种骷髅架子。看来我们只要用修改符号，对他的一些个别的字词，哎，对他的一些标点做一些修改就够了。这个小段落呀，确实需要我们给它吃吃药调理调理了，确实有一些字词颠倒重复的问题，是不是？那么我们一定要细心的仔细来看。
暑假的一天，天气晴朗，哎，这个没问题。我和同学们到外滩一起去玩儿。我和同学们到外滩的滩，有没有问题？啊，这个滩不对，应该是三点水的。我要把这个字换成另外一个字，要用什么符号？哎，是不是要把它圈起来之后给它长两个耳朵？哎，然后换成正确的字，对不对？换成这个滩。那再看看我和同学一起去玩儿，我同学到外滩一起去玩儿。就不如说我和同学们一起到外滩去玩比较顺，对吗？哎，用这样的符号把它换一下位置。望着广阔的黄浦江，心里高兴开心极了。高兴和开心重复的是呢，我们就可以哎选择一个删掉，选择哎高兴删掉也可以，开心的删掉也行，留下一个，而且是我心里。高兴，开心极了，千万不要丢掉主语。江面上大轮船许许多多的停着，许许多多的停着，别扭吧？应该是许许多多轮船，大轮船吧？哎，许许多多大轮船的停着，的停着，是不是把那个的删去呀？许许多多大轮船停着，几只海鸥展翅飞翔，一会儿冲向蓝天。一会儿飞进江面，也有一些轮船在缓慢行驶。远处，蓝色的白云和滔滔的江水连成一片。哇塞，2012到了，白云都变成蓝色的了，是不是要把蓝色的给去掉？哎，这太奇怪了，怎么会是蓝色的白云呢？而且是连成一片，大家一定要特别细心，才能够发现细微的问题。突然，江面上。过起一阵大风，应该是刮，对吧？飞溅起朵朵浪花，拍打着江面。黄浦江水多美呀！这篇是写黄浦江水美的吗？是写黄浦江水美的吗？不是吧？写的是黄浦江。我们要把这个水给去掉。同学们是这样改的吗？那么今天呀，我们就把怎样修改文章也学习了。如果是有大块的问题，我们就要给他动大手术了，是不是？如果说是内容比较单薄呢，我们可以加一些词句，让它变得更为具体。那如果只是一些小毛病，字词上的问题，句语句通顺的问题，我们就要学会用标点符号去修改它。那么到这儿为止，我们非常作文训练营的主要课程就已经全部结束了。最后剩下一节什么？佳作分享了。那么同学们，哎，不管是 VIP 的同批改班的同学们也好，还是普通做非常作文训练营的同学们也好，一定要抓紧呐去写那些让雨洁老师批改的文章，不管是一篇还是九篇，都一定要好好的，好好自己怎么样啊？好好的写，写完了以后用今天学过的方法自己修改修改，最后呢形成一篇自己满意的文章。发给雨洁老师，雨洁老师会从中啊抽取那么三四篇非常棒的佳作，我们8月份一起来录制第10讲的课程。同学们，8月再见啦！